在老师指导下，引发长辈阿姨叔叔们拿起剪刀剪下迭古巴特专用纸张上面自己喜欢的图案，然后拼贴在零钱包上面，可以亲自动手做出自己喜欢的零钱包，又可以交朋友，大家都很开心，很好玩，很有趣味，大家都很高兴，要长回到小时候，要常常办这个活动，我们才不会老化。对，可以交很多那个我们的就是朋友啊，交流，然后又可以认识很多很多的同学。不只邀请银发长辈们参加，也邀请国小小朋友一起来手做迭古巴特零钱包。第一次接触迭古巴特手做活动，小朋友也很兴奋。觉得怎么样？玩起来？基隆市已经进入超高龄化社会，老年人口即将占全市人口数的21%。如何让长辈延缓老化、健康老化非常重要。因此，基督区永平里长黄朝佳特地和财团法人基督教中华信望爱基金会合作，邀请徐敏燕和郑秀兰两位老师在里明活动中心办理迭古巴特手作零钱包的活动，免费邀请里内银发长辈以及国小学生共襄盛举，让银发长辈们动手动脑交朋友，延缓老化，同时祖孙共学共融，活化社区气氛。对，我们也非常希望是这样子啊，让那个祖孙三代可以大家一起出来，就用暑期的时间哦，大家聚在一起哦。以后我们永明里会更开阔一些，会开一些比较户外的课程，让大家阿公阿嬷啦、爸爸儿子他们都有互动。非常感谢，谢谢。这项活动也受到基隆市议会副议长杨秀玉的大力支持和称赞。杨秀玉也秀出自己亲手做的迭古巴特零钱包。秀玉特别到我们这个基鲁区的社区哦，来跟一些婆婆妈妈，也是我们的一些资深美魔女哦，共同来打造这个小包包。我觉得这个小包包真的非常的好。我们知道现在这个社会已经是超高龄化社会哦，那我们这个其实各里的里长都非常的用心哦，都会就是有一些元素注入在社区哈、哦，那请我们这些婆婆妈妈出来。走出来，然后走出来做各种不同的一些活动。那今天就是这个迭古巴特零钱包，我刚刚完成的。那我今天选的这个材质跟这个就是说那个特色，就是一边是很卡通的，卡通就是那个卡通的一些那个意象，另外一边是一个花朵，所以这个有女人心，也有我一个就是我很童心的一面。其实我们人哦，从出生哦，不管到你多大的年纪，都是保有一颗这个就是说童心嘛。那童心未泯是希望我们保持一颗这个就是淳朴的心，还有我们这个就是纯洁的心。我觉得这个借由这个包包，也希望说我们乡亲哈、哦，就是多走入社区。杨秀玉也表示，目前自己正在规划彩绘街道的想法，希望跟迭古巴特一样，利用色彩缤纷、不同意象的图案。美化七堵街道和景点，行销七堵。所以我最近在这个我们七堵这边哦，就是有针对这个老旧民宅的一些墙面哦，我有做了一些这个所谓的这个彩绘，那也希望说能够借由这个整个彩绘墙面哦，能够把这个社区哦打造哦更活化。那也因为这个活化，也注入我们社区的一些地方人文的一些主题，能够带动整个七堵一些周边的一些就是商机。那也希望我觉得每一个城市每一个社区都有它不同的故事，也希望能够借由这些彩绘的一个整个就是一个活化哈、哦，能够把我们每一个城市每一个社区包括每一个巷弄的一些地方人文的故事能够呈现。杨秀玉更特地致赠每位参加这项活动的大小朋友们每人一个具有台湾味的嘎吉德亚时尚环保包作为纪念，也受到所有人的欢迎和感谢，气氛热闹又融洽。记者吴俊松，基隆报道。